书接上回，今天到了渭河的源头甘肃渭源县。刚才看了一下渭河源头景区啊，这是景区的山顶位置，海拔2830米。逛完了，现在下山，我还想去看一下那个一线天，然后再去县城找一个住的地方。今天就住在这个地方，吃个饭，饿了，一天没吃饭了。阳光也没有了，有点暗。看见那个无人机了没有？从山下可以把那个物资调到这个山顶上来，好大！哎呀，这真大！方便吧？过去用那个人往上背，最早，后来用那个骡子往上送东西。这一趟可能1分钟就能上来，速度也快。现在是下山，刚才一路全是上坡路。这个大环线的话，一圈好像是8.8公里，说是也没多远吧。我想走岔路，说是有个岔路，下去之后可以又走到那个一线天那边，再看一下那个一线天吧，确实挺好的。现在有2条路啊，一条是扬州町，下去之后就到了景区那边了，坐电瓶车的那边了。从这边的话可以去看一下，好大这翅膀也是塑料的，非常的凉爽，山里面。好了，再看一眼一线天。好了，继续走一线天。这个景区我感觉就这点好一点。我已经出来了，我已经出来了。这是景区的外面，游乐场，还有酒店。现在去城区，找个地方睡觉。7月份这边的油菜花才开，这生意挺好的这。坐这个9路车，我已经到渭源县城了。刚才过来的时候看见一个市场，去逛一下，那边人好多。到县城了，先吃个饭吧，吃完饭再逛吧，一天没吃饭了。这是一个非常热闹的广场，人挺多的。下午，吃个炒面。在渭源县吃个牛肉面，这个牛肉面我不爱吃，我喜欢吃这个牛肉面餐馆里面的那个炒面好吃。我感觉没有吃面好吃的牛肉面，吃习惯了吧？一放水土养一方人。这牛肉面馆里面的炒面好吃，有牛肉，有那个西葫芦啊、蒜苔、西红柿啥的，1份14。青藏高原上没吃过蒜了，吃3瓣蒜。太好吃了，色香味俱全。烧烤，秦安水蜜桃便宜卖了，10元2烤肠，2斤10元，甜甜。这晚上会热闹一点，找一个住的地方吧。炸油条、炸麻花、烤红薯、卤菜，
这是大锅卤菜，这个单人间吧，52块。500-600米走过去吧，先住下，晚上出来逛一下夜市也不错。7块8块，哎，挺大的。这朝着马路晚上睡不着吧？这外面在修路。哎，试着休息一下。这是个单间，为啥房子这么大？一个角落里面。这边也不热，不需要空调。晚上10几度，白天才20多度。我知道这个房间为什么这么便宜了，我知道了，因为这个外面没有防护，特别吵。这别的里面套了外面一层厚玻璃。我就说那个里面太吵了，感觉好吵。进到这房间，声音立马大了。7点半了，出来逛一下。这是渭河啊，下边。这边天气太凉了，只有10几度，感觉那个房间里面挺瘆人的，出来也挺凉爽的，刮着风。这边海拔稍微是不是也高一点？这街道上全是牛肉面，你还别说啊，这个渭源县挺繁华的。我刚才走了好远，现在逛了一下，逛一下夜市。这个叫渭河公园。这地方叫渭河公园。这种小县城非常的有烟火气。小龙虾。人行两中，自由交通工具，快乐交。看这。好长。这会儿应该是最热闹的时候。烤冷面，烤馕。对面人好多啊。这边都是玩的，那边是卖吃的。这种小县城的话，基本上就一个广场，那些人都比较集中一点。好了，各位，今天到了渭源县了，吃了个饭，找了个住的地方，这边也挺凉快的，晚上这风一吹，哎呀，太舒服了。这个地方叫渭源县的君山广场，咱们下个视频见吧。